湾戏曲艺术节旗舰制作《海贼之王》郑志龙传奇动作史诗，由创团92年的明华园戏曲小生孙翠凤来主演，诠释一代枭雄郑志龙的壮阔人生，汇集歌仔戏第一丑角陈胜在、当家小旦郑雅生联合演出。那么全戏以大航海时代当作背景，重返天下英雄齐聚台湾，亚洲被卷入前所未见的风暴时刻，打造台湾传统戏剧的新视野，将会以机关来变景，再现惊涛骇浪的海上战役。